进行的是动眼看热闹的单元，这是我们的主笔梅燕，动人动人主笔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哎，范姐，范姐，最近台湾难得在讨论用枪的议题，哎，这个你手背范围要不要跟大家多讲一下？那当然，枪这个事情我出过书的。好了，其实这波的讨论主要是源自于上周的台铁刺警案，大家对于年轻的警察殉职感到非常的愤恨不平，哎。这一起惊悚的列车杀警案发生在7月3号晚上，当时北上的自强号1524列车在8:20左右停靠在嘉义，被查到没买票也不愿补票的男子在第四车厢不断的咆哮，乘客和列车长都躲得远远的，年轻的员警这时前来解围，嫌犯最终被制服，但员警腹部被刺伤，失血过多，依旧是回天乏术。其实这个事件发生之后啊，很多人就在讨论，觉得这样的憾事应该是可以避免的。那有一派的人认为呢，哎，警察遇到这种状况，应该要果断开枪制服这个挥刀的嫌犯呢。哎，可是这个空间实在很小哦，而且还有很多这个乘客跟列车工作人员在里面嘛，哈，我觉得好像不是很适合用枪，哎，万一打到别人怎么办呢？是啦，但其实除了实际情况没有那么适合用枪之外，哎，其实很多人在说啊，就算情况适合用枪，而且警察刚好有配枪，他可能还是不敢排枪，是怕被击吧？没有错，因为警察执法必须符合比例原则，加上法律上对于正当防卫的要求也是非常严格，所以到底该不该开枪，对警察们来说很难拿捏。那执法时开枪，哎，轻则写报告；如果真的将犯人击毙了，哎，大概就必须要面对执法过当的这个质疑。其实台湾哈，最近这几年有6起这个警方开枪将嫌犯击毙的案件呢，其中只有2件在司法诉讼后警察是无罪的，可以是完全脱身的哦。但就算是无罪，整个诉讼的过程真的是劳神伤财。扣下扳机，官司缠身。2013年，台北万华原警张景义执勤遇上警匪追逐，朝车轮开了2枪，其中一发贯穿挡风玻璃，击中嫌犯腹部，导致对方死亡。另一个案例则是2017年的阮国飞案。越南籍移工阮国飞2017年8月31号疑似因为偷车遭到警方围捕，原警到场时他还对警方丢石头反抗，最后原警陈崇文连开9枪，阮国飞伤重身亡。陈崇文被检方依照过失致死罪起诉，也赔偿260万元跟阮国飞家属和解。2017年案发以来，阮国飞的父亲和妹妹来到台湾四处陈情，认为台湾原警在12秒内连开9枪执法过当，尽管双方已经和解，但阮国飞家属仍然盼望法官谴责警方。是这些为了执行公务而开枪最后被起诉的警察，警方或政府会提供什么协助吗？很少吧，自己出事自己扛啊。之前协助阮国飞家属抗争的台湾国际劳工协会陈秀莲就曾表示，阮国飞案啊发生1年之后，警政署都没有任何检讨，让开枪的原警陈崇文一个人面对司法，也没有针对逃跑外劳做全案的检讨。所以说，你说警察真的是很难当啦哦，所以很多人呢就会拿美国出来比啊，认为说这个美国的警方就会遇到这种问题啊。But 哎，你不要忘了哦，那是因为在美国不只是只有警察有枪哦，我们枪太多了，所以每一次呢一个警民一对视的时候，很可能就是生死交关呢。也是啦，枪支在台湾的确是比较没有那么常见，加上台湾的治安其实跟国际比起来，哎，还算是好的，所以警方遇到冲突的时候，通常不会直接假设这个民众是高危险分子。那我们配备的武器跟相对应的措施，看起来就跟美国的警方 level 好像差比较多。哎，可不觉得这是坏事哎？你看，像美国现在啊，为了保护警察的人身安全，那个整个制度其实是朝警方倾斜的。所以说呢，我们常常看到这警察打死人啊，或是对没有武器的民众开枪，都可能被判无罪哎。那之前有一个著名的例子是2016年，在美国亚利桑那州一间旅馆里，那一名男子呢，明显没有携带武器，也照着警方的指示趴在地上哦，却还是被警察击毙。那法庭竟然是裁决该名警察无罪释放。当时的影片放在网络上释出以后，大家都觉得不可置信，哎，都照做啦，我真的不知道要怎么做才不会被警方打死。对哦，根据这个华盛顿邮报的报道啊，美国光这个2018年一年呢，就有992个人呢、被警察击毙。那警民关系不好，警方就更有可能会滥权、过度使用警力。哎，听起来啊，警察这样子向美国可以随时拔枪的话，好像对整个社会有一些副作用，是不是？副作用大了。在美国呢，除了这个警察射死人常被判无罪，引发争议啊，那警民互不信任啊，或者是成为这个种族歧视问题的导火线之外，哎，我觉得累积下来是导致警察太习惯用武力来解决问题哦，那整体形象它就不再是人民保姆，它比较像是机器战警。
那其实话说回来，到这次的台铁事件呢，其实很多除了用枪之外，也有很多可以改善的讨论空间。比如说，像很多人在想说，应该改善警力的配备装置啊，警力要增加，改成双人去执勤。那还有加强警力的教育训练等等的哦。像是日本之前有因为新干线上面发生随机杀人事件，而重新检讨警力的配备哦。日本当局除了加强训练，还强化警力配备，像是眼前这款钢叉，它可以伸缩最短1公尺，最长可达2公尺，末端呈半月弧形，不但能保护警力与歹徒保持安全距离，还能进行有效压制。另外还有防刀手套，甚至是完备的医疗用品。对啦，其实不用枪呢，也还是有一些非致命的武器是可以考虑的。也不要以为只有警棍然后就可以打天下哦，以为这警察每个都叶问的，可以一个打十个吗？你对于这个警方执法的界限有什么看法呢？我们应该要怎么样才能够避免类似事情再度发生呢？非常欢迎你上网来跟我们讨论哦，我们马上回来。